食就是这么简单美味的呀。今天很想喝汤，把冰箱剩余的食材都搬出来煮一个快煮滚汤吧。素鱼丸口感 Q 弹有嚼劲，外层滑嫩，内里紧实，味道鲜美，带有淡淡的豆香和海洋风味，调味适中，不会过咸。这是我第一次吃素鱼丸，大家有吃过吗？无论是煮汤还是涮火锅，加素鱼丸都很适合，能很好的吸收汤汁的鲜味。赶紧关注我的频道，顺手收藏食谱了，不然还真怕你找不到我了。食材就是这些啦，都很随意的，家里有什么都可以加进去哦。蔬菜汤加榨菜，味道更浓郁好喝。榨菜的咸鲜和微辣让清淡的蔬菜汤瞬间层次感十足，特别开胃。记得榨菜先冲洗或泡水去些盐分，避免汤过咸哦。如果大家煮的分量不多，榨菜放一小片就好，也不怕味道过咸。锅内加水下蔬菜汤块和榨菜一起煮开。蔬菜汤块是浓缩的调味料，加水煮开即成蔬菜高汤。蔬菜汤块优点是方便快捷，能快速为汤品提供基础鲜味，尤其适合忙碌时使用。但缺点也很明显，工业化生产的汤块通常含有大量盐分、味精和食品添加剂，长期食用可能不够健康。榨菜在慢炖中逐渐释放出浓郁鲜香的咸酸味，让汤底层次分明又和谐平衡。对于蔬菜汤块的使用建议，偶尔使用就好啦，或选择低盐无添加的有机汤块，搭配新鲜食材，平衡风味。汤煮开后，盖上锅盖，小火煮10分钟。这就是素鱼丸啦，想吃多少就放多少吧。10分钟后就可以把全部食材加入煮熟啦。炸腐竹煮汤后，吸饱汤汁，外软内韧，带着豆香，汤头也会变得浓郁顺滑。搭配冬菇或榨菜，能让鲜味层次翻倍。素鱼丸煮3到5分钟最理想，浮起后烧焖30秒，口感弹牙不软烂。下紫菜了，可以在下之前先撕碎。紫菜在热汤中快速释放天然谷氨酸，让汤底瞬间鲜味升级，形成柔滑的浓稠感。如果大家做的是基础滚汤，那么在水沸后放入易熟食材，如青菜、豆腐，再煮2到3分钟即可，保持清脆口感。如果大家做的是荤素搭配，例如加肉类或根茎类、萝卜、玉米，需盐长至8到10分钟，确保熟透。如果大家做的是海鲜类虾、蛤蜊，最后1到2分钟下锅，避免过老，汤色更清亮。滚汤最大好处是快速保留食材鲜味和营养，特别适合忙碌的现代人。滚汤的清爽口感不油腻，夏天开胃，冬天暖身，一年四季都合适。
随意加胡椒粉调味。香气升级，现磨胡椒粉预热挥发精油，瞬间激发汤的馨香层次，比预磨粉香气浓3倍。科学提鲜，胡椒碱与汤汁中的脂肪结合，能放大其他食材的鲜味，尤其搭配荤汤或奶汤。黄金时机，关火前10秒撒胡椒粉，避免久煮发苦，留住70%以上香气分子，汤可以盛出享用啦。一锅营养全包，滚汤能同时煮入各类蔬菜、豆腐和菌菇，15分钟搞定均衡一餐，连洗碗都省了。冰箱边角料统统丢进去，剩菜变高级汤料，杜绝浪费，超环保。素滚汤还可以加什么更营养？加入嫩豆腐或冻豆腐，提供优质植物蛋白和钙质，吸收汤汁后口感更饱满。嫩豆腐煮3分钟，每冻豆腐需8分钟。撒入奇亚籽或亚麻籽，沸腾后关火拌入，增加 Omega-3和膳食纤维，无腥味且形成布丁般浓稠感。搭配菌菇3兄弟，鲜香菇鲜味，白玉菇脆度，银耳胶质组合，提升鲜味和免疫力。大家也可以加坚果酱，提升素汤味道哦。生腰果酱 raw cashew butter 预热会自然增稠，赋予汤底奶油般丝滑质感，且自带天然甜味，中和蔬菜青涩。对了，如果您在寻找美味食谱，欢迎到我的频道看看吧，哪里有更多简单易做的食谱哦。我的频道有4000多个食谱，一定有您喜欢的食谱哦。不懂要煮什么，就翻一翻看看，找灵感吧。我每日都会上传双语视频食谱分享给大家，中午是中文视频，晚上8点半为英语版本。欢迎大家关注收藏食谱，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，那么就不怕找不到我了。我喜欢简单食谱，因为我相信美味的食物也一定要简单，可以快速完成。毕竟每天的事情已经这么多了，对吗？我开始吃素有好几个月了，也在努力学习简易的素食食谱，发觉原来素食不但健康美味，而且还非常容易制作。如果大家和我一样刚开始吃素，或者想要找简易的素食食谱，欢迎大家进来我的频道看看，我们一起把素菜学好，一起进步吧。我的频道也会开始分享我外食的时候如何找适合自己吃的素食食谱。如果大家像我一样无肉就好，那么外食基本上没啥问题。吃素主要分为以下几类，简单概括其区别。纯素食，不食用任何动物产品，包括肉、鱼、蛋、奶、蜂蜜等，避免使用动物制品如皮革、羊毛。蛋奶素，不吃肉、鱼，但会吃蛋类和乳制品如牛奶、奶酪。奶素，不吃肉、鱼、蛋，会吃乳制品如牛奶、酸。蛋素，不吃肉、鱼、奶制品，但会吃蛋类。鱼素，不吃红肉、禽肉，但会吃鱼类。海鲜可能也吃蛋奶。弹性素，以素食为主，偶尔吃少量肉或鱼，没有严格限制。宗教文化素食，如佛教素食、印度教素食，可能禁食特定肉类，如牛肉、猪肉或五辛，例如葱、蒜等。主要区别是否包含蛋、奶、鱼以及严格程度。纯素食最严格，弹性素最宽松。行动号召，今天开始每周尝试一顿纯素餐，您的小改变会为世界带来大不同。环保救地球，每顿素食减少约50%的碳足迹，节约水资源。用餐桌选择守护森林和动物栖息地，让地球呼吸更轻松。
慈悲护生命，每一口素食都是对生命的温柔承诺，减少工业化养殖的痛苦，用美味传递对万物共生的尊重与爱。健康加分，素食富含膳食纤维与抗氧化物质，能降低心血管疾病风险，让身体更轻盈有活力，从内而外焕发健康光彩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美味食谱，不要错过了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一个视频不见不散啦！感恩大家的支持，我真的很感恩，有你们一路上一直陪着我看我成长，谢谢你们，我们再见啦！